祝所听这愿你平安，平安，愿上帝的恩典甲咱三家地地。咱同声来祈祷。主，我的上帝，我要感谢你，因为阮通自集伫圣殿、伫上帝面前，是因为你的宝贵，是因为你的恩典，是因为你的疼，互阮通坐伫遮，用心灵、用诚实来敬拜。主，你知阮的心，你知影阮的本质，你也知影阮所拄着着生命的功课。主啊，恳求你的圣神来帮助阮，找你的指引来感应伫阮逐人的心上。恳求你来感动阮的心，互阮看见阮家己。主啊，我要降服，我要拍败，我立志要到伫你的面前，得到你的恩典甲祝福，来成做阮生命的瓦壳甲盾牌，互阮通勇敢来突破你所互阮生命的功课。主，你圣神充满伫阮的内面，互阮明白你真理的奥妙，也挖考你的话，做阮的活命，做阮的快乐，做阮的准则，带领阮出黑暗入光明，带领阮出死入伫你永远的活命内面。愿你是阮的手牵阮行伫你，进入伫你的内面。甲阮的上帝、甲主你结连成做一体，愿恳求你来眷顾阮，互阮所领受的，搁一届成做阮的快乐。祈祷恳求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。今日是中秋主日，咱拢知，过来就是进入受难周，所以牧师伫即礼拜要用。你爱我吗？来做咱受难周的开始。咱知规本圣经讲的拢是疼，若无疼，上帝无创造人；若无疼，上帝袂去超济人倒转来；若无疼，上帝袂叫耶稣来疗赦所有一切犯罪人，只是为着要互人搁一届成做上帝所疼的囝儿。疼是规本圣经的中心，疼嘛是耶稣甲入即个世间点醒上要紧的锁匙。无论迄个对方环境怎样，身份怎样，耶稣拢用即个疼，互人倒转来想，疼是啥物？你敢知影疼？你敢有得到疼？你所做一切，敢有为着即个疼来得到利益？你爱我吗？咱上知的圣经节，就是伫路加福音，耶稣对彼得讲：“你爱我吗？”哦，彼得哦，耶稣问即个问到目屎都流来，但是咱要倒转来看，为什么伊目屎流了？一开始，彼得是一个专业讨海人，掠鱼对伊来讲是安那？英语老师讲，叫做吃一片蛋糕啦，吃一片蛋糕，小发代志，掠无鱼真正就面子问题啊。逐工伊拢知影鱼安怎走安怎受，伊知影鱼的性，目睭开袂讲甲拼落去就有啊。所以彼得对掠鱼真专业，总是想袂到伊嘛有掠无鱼的时，半只就无。伊出去讨海，招真济的同伴，船驶出去啊，照伊的经验，照伊的专业，照伊所知的，大家拢嘛拍落去。哪会拢无？我相信伊嘛有下淡本吼，有当时啊，学阮讨海，偷偷啊倒饲掠看鱼仔走来，一只也没有。这哪有几个代志？竟然掠无去。当伊失望伫岸顶伫遐吐气，耶稣来甲讲：你去，甲网拍落，我要互你掠着鱼。
哟，这人是啥？讲叫我甲网拍了，我遮专业就掠无去啊！这看起来也无甚讨海，身躯也无迄种鱼腥味。但是彼得讲啥？主你讲我就做，你说我就做。虽然讲伊心内有压力，足大个问号，这个是啥？但是看起来真神圣。你讲我就做，伊甲船驶落去。照伊个经验，我相信伊换来驶换来，迄个问号会直走出来。遮你毋是拍过啊？你个专业是甲你讲遮无易，敢掠有？半信半疑，甲人拍了，想袂到安那三叶虫超乎所求所想，打破一切的观念，哪有可能？我还专业知识，我还经验甲讲，遮都无易啊，哪有可能？佫遮大尾，我拍一世人嘛，捌一即所在拍到遮大尾去，佫拍到遮侪尾。所以当甲网拖转来时，伊甲耶稣讲啥？主啊，我是罪人，求你离开我。耶稣会出现，耶稣一句话，伊的动作，想袂到，互伊的心思意念有遮尔大的转变。伊因为安尼知影耶稣是主，承认伊是主，嘛看见家己的罪，会讲主啊，我是罪人，你离开我。毋是伊无爱耶稣，是伊看见家己原来是遮尔啊妖异，对着信仰伊原来是遮尔啊不足，对伊所明白的，伊就是家己真会晓啊，真受律法啊，真标准啊。那照着摩西10条诫，照着上帝10条诫，照摩西律法，伊可能是称做是一个义人啊，想到一个耶稣来拍破伊全部感觉自我为义的形象，伊逐项拢无啊。原来真实的伊是遮尔啊信心不足，遮尔啊软弱。所以当耶稣甲伊讲时阵，伊甲主讲：我是一个罪人，主啊，你离开我，因为伊感觉伊不配。伊感觉伊的信心的程度，伊所知影的信仰，伊所知影的圣经，毋达得耶稣所甲伊讲的一句话，经不起这么一试，8年的功力拢废去。疼，插着彼得的心。所以当后来伊3遍无认主是为虾米？耶稣佫甲讲你爱我吗？第一届刚问伊就目屎淋落来。因为伊记载袂了，就着即件代志，3摆无认主，主搁我对伊的显现，主甲讲你着饲我的羊，主问讲我有听伊无？耶稣一届一届用听刺插彼得，你听是你所看重的这鱼，还是听我比鱼搁较济？耶稣毋是讲鱼无好哦，毋是讲掠济鱼趁济钱毋好哦。耶稣讲：你是看遮的鱼比我搁较重要，但是你所看最重要，你嘛掠无啊。但是因为你听我的话，你试着那么一次听我的话，虽然我毋是讨海人，我无你的专业，无你家族代代这么侪经验，但是你信我一句话，我叫你拍人，你就拍落去，结果你得到比你100多年来的经验搁较济。所以迄个听的刺插，互彼得知影，原来伊掠着的不过是安那残缺的生命。伊感觉我掠足济啊，足济鱼啊，我掠足济世世代代我拢讨海，阮拢有法度掠着真济鱼，想袂到我掠无达得耶稣爱我掠1/10啊。咱知伊掠起来迄鱼帮险破伫迄个表情，就知影讲伊一世人从出生掠鱼到即马毋捌有即款的经验。想袂到耶稣伊的话会当带予我生命遮济丰富。所以彼得因为即个听刺插伊家己，我到底做了些什么？我就是我得到真济啊，我就是我遵守真济啊，我就是我已经真称做义人啊。想袂到我做无达你一骄傲1/10我都没有。所以讲主啊，我是罪人，我不配，求你离开我。离开毋是伊无爱即个问题，毋是无爱主耶稣。离开是伊搁一届对伫伊的性命、圣性的光照，互伊知影，原来伊是遮尔的虚假。
明明伊就无，佫结交真远。明明伊就无得到，伊佫掠做世间得到，就是伊信仰要互伊的，其实根本就毋是。当耶稣一个才知影，原来伊掠了一切拢是假，是空的，是无意义的。无采伊去夸口，我讲我真够掠你，阮细细来掠伊趁真济钱，原来拢是假。耶稣会听，互伊的心重新来看见，明白伊家己生命已经有。咱若要用耶稣讲，你爱我吗？就亲像今日伫我带西瓜的时所讲的一句话：耶稣若为你死，因为疼为你来死，你为伊做啥物？若有人愿意为着咱的罪来死，咱用啥物做回应？愿圣神光照咱，互即个疼，搁一摆光照咱家己，亲像彼得互主的一句话叫醒共款。愿即个疼诚做一个放大镜来看咱家己的心，咱敢亲像彼得共款，有明白迄个画面的主。啊，是咱家己佫家己用咱的经验来明白咱所知的主，咱是咧用主的真理做咱的做咱的画面，啊是用咱所会知来限制主。咱是真正顺服，照主讲的话去拍吗？啊是甲耶稣讲，无可能啊！伊咧偌下，阮做不着代啊！你敢会较老我？彼得心内带着犹豫。伊有通拍嘛？总是咱的犹豫，感觉有真正地主爱咱去做，啊是因为咱的犹豫已经赢过主啊，所以连做咱都无做。倒转去看咱的基督徒，这个时阵咱拢有听到兄弟姊妹吼，无论是侍奉，无论是服侍，无论是拄着什物款的问题。啊是有生命需要决定的，咱拢会祈祷哦，祈祷对无？对啊，爱祈祷啊，免无祈祷。但是我定定听到是安怎，祈祷了甲我讲，牧师我有即个感动。我就爱，大家我来听即个感动即两字，我心内拢会浮现啥物画面，你会知无？啊，食饭毋知爱感动无吼，困毋知就爱感动。啊，若无感动就莫食莫困。吼，有法爸母敢就感动，囡仔去读册天经地义嘛，敢就感动。若无感动嘛，车甲跌去啊。做工课是天经地义嘛，事情安尼食头路，做工课敢有咧看感动诶？嘛无啊。即个生活诶需要，咱拢免感动诶，拢会去做诶。奇怪，啊，信仰关系要互咱得到救诶，咱讲爱看感动。耶稣讲的，你用啥物杯让互人，就用啥物让互你。你若做代志是看感动的，上帝对你的祈祷嘛是看感动的，照安尼让互你。所以感动即字，即两字其实毋是逐个场合拢会答应的。伫咱基督徒的责任内面，守主日敢着感动，十一奉献敢着爱感动，这是原本就爱做的，这毋是感动的问题。这是一定爱去做的问题。咱咧教囡仔拢会知影啊，叫伊爱守规矩，毋是你欢喜啊。昨昏恁两只吼，算玩具拢免叫，家己走去算，算啊欢喜甲规叫拢装玩具，叫伊守时呢，皮安尼撞来撞去，换来手换来算，火气就大举，车互你佫毋守啊，甲你收去啊。变伊收玩具拢收了。咱教囡仔拢安那，你不用看情绪，现在就是时间，要睡觉收玩具，做就对了。咱举车要甲点，啊换咱家己嘞，有在甲你摕车甲我点啊，甲我点看卖啊，我就是毋做无是安怎？哇，咱煞比囡仔较无受教，咱比囡仔较无受教。囡仔咱讲叫伊爱守规矩，结果咧，咱家己知影规矩毋守的，就是咱。你也无是讲囡仔无守规矩，咱甲点的，啊你若无守规矩，是谁甲咱点？上帝咧点，敢会比一个做老爸着伊的囝搁较轻？袂哦。
袂用。所以耶稣甲彼得讲，毋是靠你的感觉呢，你信，才我会去做，毋是靠你的感觉。所以彼得伫即个开始要行去船的，要驶船要去拍帆时，其实伊做做咧靠伊的感觉。嘿，我咧感觉咱无啥对，我感觉我着比较老，我感觉这耶稣这也毋知啥啊。但是伊的感觉甲现实的冲突下面，伊选择啥物？照耶稣的去做，无照伊的感觉去做。所以耶稣讲：你照我的话去做，毋是照你的感觉。对答去，你要得人如鱼。所以伫咱的生活内面，毋是靠感觉，是你抓牢主的话真正去做。耶稣讲：你因为安尼去做，你就得人如鱼。啊，你若靠感觉，你抓住的就是你的感觉，啥物拢无。你若抓牢是主，你就是丰盛；你若抓牢是你家己感觉，你就互感觉牵你走。所以彼得嘛面对我遮济鱼，敢要放咧？遮济财产，敢要放咧去跟对耶稣？但是伊选择无照伊的感觉来行，会照耶稣对伊的呼召，照伊目睭亲目睭所看的，即个主真正是真正的主。来跟对伊，伊放落伊所有一切跟对主耶稣。伊毋是无爱伊的厝，无爱伊的老爸老母，无爱伊的兄弟姊妹，无爱伊的产业。伊只是照圣经所写安怎爱耶稣比爱家人多一点。但是因为这个多一点，让他不只得到耶稣，还得到谁？他的家人。我囡仔若有一个安尼参彼得安尼做十二使徒，去